这个前奏呢，听起来就很有这个温馨的母亲节的味道。大家一起挥挥手，摆摆身。好，现在第一段歌词。迎着风霜，脚步凄凉，浪子在异乡。受尽创伤，历尽沧桑，想起我的娘。娘心如面，体贴我身，带给我温暖。我要回到你身旁。掌声鼓励。好，再休息一下。现在第二段的歌词，改天我们再经费再买一个更大的哈，可以来跟大家分享。第二段歌词就是刚刚我介绍的，不再放浪，不再流浪啊。在流浪，我要回家乡，重新做人，重新做事，安慰我的娘。娘心如月，照亮我身，使我不彷徨，也会使我更坚强。迎着风霜，脚步凄凉，浪子在异乡。受尽创伤，历尽沧桑，想起我的娘。娘心如面，体贴我身，带给我温暖。就到来了，记得呢跟妈妈问候一下，请妈妈吃个饭哦。好，现在第三段的歌词了哈，第二段的，不再放荡，不再流浪，我要回家乡，重新做人，重新做人，重新做事，安慰我的娘。良心如月，照亮我身，使我不彷徨，也会使我更坚强。然后从这边再唱一次。良心如面，体贴我身，带给我温暖。一起唱，我要回到你身旁。我第一次呢听到这一首歌的时候，刚好是那个电视 YouTube 看到的，然后呢听那个歌词，哦，跟大家第一次听到应该会冲击，很感动，那个眼泪真的流下来啊，哦。那你看看这个歌词写得很好哦，迎着风霜哦。如果是这个大人朋友哈，大哥大姐有时候以前出外工作啊，像我们以前当兵啊，就受尽了风霜。我们以前当兵哈，洗那个水是冷的，像霜一样哦，嘿，脸都出 A 呢哈，好，然后在外你看看脚步凄凉哈，浪子在异乡，受尽了创伤，历尽了沧桑，但是想起谁啊？想起自己的妈妈啊，
那大家应该抱过妈妈吧？啊，妈妈的感觉就哇，妈妈抱起来就软软的，像我妈妈做大颗，抱起来哦，拢油嫩嫩哈。哎、啊、哎、欸欸，我就想着我妈妈哈，咪咪咪，安尼嫩嫩哈。啊，然后你看妈妈有体贴不？哦，大家八肚枵啦，妈妈那娶到囡仔八肚枵，你得哈，伊啊哈爱爱出门吼，这样看去买啥好食哈，妈妈做体贴的，所以哈。啊妈妈带咱温暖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大家若想到艰苦，就要想安那，等下妈妈是扶兵，吼、哦、啊，伊第二段嘛写了真好哦，伊讲吼，不要放荡，不要再流浪了，啊、哦，浪子赶快回家乡，重新做人。有当时迄囡仔查甫囡仔有无？哦，爱佚佗啊，有当时去做佚佗囡仔哦，啊，突然想到回头，然后开始吼、哦，重新做人，重新做事。安慰着家己的妈妈哦，啊妈妈吼，参像迄月娘安尼照着吼，迄、哦那个囡仔的身躯袂彷徨哦，啊也让我咱更加坚强，大家掌声鼓励一下啊、哦。那这个啊，